你们困了，要睡了。身体不行啊，你看人家八五七回来还能在这儿坚持，你们就在这儿坐一晚上，就这身体，夜生活以后怎么搞？熬鹰，熬鹰到底是什么意思？我知道它是什么意思，它有两个意思，一个是熬鹰，就是说我真的是在熬鹰，还有一个是 all in 啊，我他妈修汉。但是我每回看到 SH， 我又不知道到底是修汉的呢，还是上海的，还是骚货。现在我看简写，我已经觉得我是缩写大师了，但是经常还是被迷惑、被误导、被气倒。就那个现在的电视啊、网络啊、综艺上是不许出现英文了，是吗？我看了好几次那种综艺，我没看全综艺啊，就简写。他就说什么 ATM， 就是人家说的，嘴巴上说的是 ATM， 但是字幕显示的是自动取款机。然后那个隐秘的角落里面说，我验了一下那个 DNA， 字幕里面说的是我验了一下它的脱氧核糖核酸，这专业。还有些那个 battle 啊，虽然我觉得，哎呀，我们来 battle 一下，我们来 solo 一下，我就觉得有时候 battle 一下是有一点点土的，但是你非要把它改成我们对战一下，就更土了。以前我们是觉得有些那种 ABC 啊，以前那种外企人士啊，就喜欢中英文夹杂，就是哎呦，我们这个 team 这个 case 有一点不好 handle 啊，就是那种 Vivian 啊，你 come 一下，我跟你 explain 这个 case 哈，我们要怎么 do 呢之类的，这个是很土，很就是自以为很洋气，自以为很 international， 自以为很哎，我说我怎么开始说英文了，不对啊，我骂我自己，就自以为很洋气，但是实际上有点土的一种行为。但是现在你不让说已经更奇怪了啊，很怪了啊，就也很怪很怪。比方说我们说那个 DNA 非要说脱氧核糖核酸，我不知道 CAD 怎么办，他们应该怎么说， Photoshop 应该怎么说，图像处理软件，对吧？ ADC 就主要物理输出，计算机辅助设计。 Windows 怎么说，视窗公司。 AA 制就是说评分账单， KPI 啊，工作指标 iPhone 啊，苹果手机 PUA， 没有 PUA， 这世界上不存在，大家是真的为你好。你说 PUA 是碰瓷儿吧？ Photoshop 就图像处理软件 ICU 啊， ICU 是重症监护室。哎呦，我们就像那个什么一站到底，就是智力问答一样。哔哩哔哩，哎呀，哔哩哔哩这个名字就起得不好，一听就像英文，早就该管管了。什么时候管？早就该管管了。VIP 是贵宾。PPT 是啥意思啊？我现在 PPT 在我心中就是 PPT 不需要翻译，你知道吗？所以我不知道应该对应什么。哦，幻灯片儿呀，牛逼了！拼多多 PPT 不是拼多多吗？没了，都一切都可以。哦，你有些人说问什么 Twitter 啊、Instagram， 还有什么？YouTube， 我跟你说，这些叫做社交媒体，看我嘴型，社交媒体。比方说谁谁谁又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一则人神共愤的那个，不会吧，这个年代还有人不知道
怎么啊？哎呀，我就完了，我已经 PTSD 了，应激什么什么反应来着？创伤应激，创伤后应激障碍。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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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怎么说呢？我特别希望有一个平衡，我不希望大家中英文夹杂说一些很土自以为很潮的那些句子 sentence 哈，但是我也不喜欢大家就是说该说英文的时候就不说英文，非要说脱氧核糖核酸，大家就不能非要不是走不不，哎呀，我在说什么呀，就不是全英文就是全中文，那就可以夹杂一点嘛，就是说 hello 啊 ，nice to meet you 啊，我今天过得还不错啊，这样我也是可以接受的，咋了嘛？就是我想当一个可爱的中间派，就不想那么多，也不想那么多，就不想骂，但是不行，这样两边人都骂我。